在中国古代史中，没有比秦隋这两朝更相似的难兄难弟了，都是结束乱世完成统一的政权，但同时也都是二世而亡的短命王朝，在他们的身后又都孕育出了汉唐这样的辉煌时代。时至今日，人们对秦始皇的评价逐渐趋于正面，但对隋朝的开创者、结束四百年乱世的杨坚评价似乎苛刻了许多，对他的继任者杨广评论更显魔幻，褒贬区间上穷碧落下至黄泉。钱穆在《国史大纲》中对隋朝有这样一段描述：隋氏虽作短运促，然其国际之富足，每为治史者所厌称。自汉以来，丁口之繁息，仓廪府库之盛，莫如隋。隋朝的面貌究竟如何？它的出现又对后世王朝起到了怎样的影响？今天起，让我们由开皇大业探寻38年的隋朝往事。好像没提咱仨，那走，打扰了。一生放荡不羁、爱自由的北周宣帝宇文赟，重用汉人近臣和外戚势力，不断加强皇权，打压宗室和关陇勋贵。但滥施刑罚，动用重典的执政手段，使得苛法繁多，北周境内人人自危，朝廷民心尽失。因此，当宇文赟突然病逝，流放正义将杨坚推向台前时，被打压的北周宗室无力阻止，而受到排挤的关陇勋贵则对宇文氏毫无留恋。最终，在时运与个人能力的双重簇拥之下，公元581年，北周外戚杨坚以跑步姿态，仅用9个月时间，便走完了改朝换代的流程，建立隋朝，改年号为开皇。登基之初的杨坚需要拿出政绩，一扫前朝北周的负面影响，让自己的政权扎稳脚跟。不过，要开启新政，就必须要有自己的核心班底。无论是刘访、郑义，还是转投杨坚的关陇勋贵，他们都希望杨坚能如司马家故事，让自己坐享政治回报，但在需要承担风险时，就显得没这么果决了。比如当初三方之乱爆发时，杨坚急需派一名心腹前往山东平叛，刘访说自己没带过兵，不能胜任，郑义更是以母亲年迈为由推脱，最后临危请缨扛起重担的是杨坚丞相府司路高炯。高炯自称是渤海条县人，这说法跟高欢一致，但很明显两个人的自称都有水分。高炯的父亲高斌由北齐投靠北周后成为独孤信的幕僚，被赐姓独孤，后来独孤信被杀，其女独孤伽罗与父亲旧部高斌一家仍常有往来。杨坚出任左丞相后，便派韩国公杨雄前往拉拢高炯。高炯对杨坚的心思十分清楚，果断回答说：愿受驱驰，纵令公事不成，炯亦不辞灭族。与之类似投入杨坚麾下的还有李德林。李德林是柏林安平人，因才学出众而入仕北齐，北周灭齐后获封御政下大夫。杨坚同样派杨雄做中间人前去试探李德林的态度。李德林回答说：德林虽平庸愚钝，但诚心十足，若受明公提携，必以死奉公。他们的态度与刘访、郑义之辈形成了鲜明对比。杨坚正是以高炯、李德林、杨雄，还有高炯举荐的余庆泽、苏威等人，共同组建起自己的核心班底，拉开了开皇之治的大幕。杨坚扫除北周负面影响的第一件事，便是赶紧甩开北周别扭的中央官制，宣布一周氏官仪，以汉魏之旧。这里所说的汉魏之旧，并不是指完全恢复成汉代曹魏时期的制度样貌，而是指秦汉以来经过数百年不断打补丁所形成的皇帝专制制度。目前这套体系的最新版本有两个分支，北齐和南陈。南陈的体制继承自衣冠南渡后的东晋、宋、齐、梁，而北方的制度则是北魏孝文帝改革时大量吸收王肃等南齐士人所带来的南朝经验最终形成的版本，东魏、北齐继承并发展。眼下杨坚所能充分掌握的便是北方的分支，于是北齐的这套最新版本被重新激活。
公元581年，杨坚下诏废除北州官制，重新置三司、三公及尚书、门下、内史、秘书、内侍五省、御史、都水二台、太常寺等11寺，左右卫等12府，以分司统职。其中重新确立3省6部的中央官制，对后世王朝影响巨大。杨坚宣布改革后，高炯出任尚书左仆射兼纳言，李德林为内史令，高炯举荐的余庆则为内史监兼吏部尚书，举荐的苏威出任纳言兼度支尚书。一直到公元589年隋朝统一前，他们共同构成了隋朝开国的4大支柱。同样是在581年，杨坚要扫除北周负面影响的第二件事，便是解除压在百姓头上的酷法。杨坚令高炯、郑毅、杨素等人参考魏晋、北齐、南梁的律法，删繁就简，废除多种古代酷刑，最终形成了125卷的开皇律，成为后世唐律的主要参考蓝本。前世酷法的废除，让杨坚在立国之初又一次收获了民心，也使他的政权站稳了脚跟。至公元583年年末，在解决北方突厥的威胁后，杨坚与自己的开皇班底开启了第二阶段的改革。这一次的核心是地方制度。公元583年11月，河南道行台兵部尚书杨尚熙上书进言：当今郡县数量已倍多于古，有的地方不足百里，却设置数个县；有的地方户不满千，却分成2个郡的建制。地方官僚过多，导致朝廷开支巨大，下层立足倍增，导致国家赋税大减，民少官多，食养九牧。臣谏言，存要去贤，并小为大，国家则不亏粟帛，选举则易得贤良。自汉代以来，地方上逐渐形成了州、郡、县3级建制。而永嘉之乱后，南北双方都在境内设置侨州，造成了州郡数量的第一波增长。接着朝廷又出于委任与日俱增的世家成员、安置投诚的敌国将领，以及拆分有叛乱实力的大州等等因素考虑，进而造成了州郡数量的第二波增长。至隋朝建立，很多地方州的大小与郡完全重合，庞大且重复的官僚体系已经成为国家财政的巨大负担。于是杨坚颁布诏命，把天下诸郡改州郡县3级为州县2级。如此一来，不仅裁撤了郡级冗官，节约民力，又省去了一道传递朝廷命令的流程，加强了朝廷对地方的管控。而与这项政策相配套的是，杨坚在同一年宣布收回地方官员自主征辟僚属的权利，6品以下地方官员及僚属皆由朝廷吏部选曹任命，同时还将9品中正制下负责推举人才的州都、郡县中正全部取消选举权，将他们改为只负责教化风俗的乡官。至公元595年时，杨坚干脆将乡官全部裁撤，取而代之的是公元587年规定，各州每年需要向朝廷推举3名人才。公元598年下令，由5品以上京官推举2科举人。不过，这是否能称为是9品中正制的终结，或者科举制的开端，至今仍存在争议。与杨坚在制度层面的改革相并行的，还有针对经济领域的措施。当初北周武帝宇文邕为了发动灭齐之战，颁布了大量政令，使朝廷掌握更多的人口赋税。如今隋朝建立，尽管已经3分天下占据其二，但若要北拒突厥，南灭陈朝，杨坚就需要在周齐旧土的范围内集中更多的人力财力。北齐所处的山东相比于北周的关陇地区，人口稠密，经济发达，可这里自汉代形成的世家门阀根基深厚，他们占据大片土地，隐匿人口，不愿承担赋税，再加上为躲避战乱而脱籍逃亡的流民，种种积弊都是此前历代没能解决的难题。当这份试卷交到隋文帝手上时，他决定要双管齐下。杨坚听从高炯的建议，在登基之初便推行轻徭薄赋政策，分别于公元583年、590年、592年多次下令减免赋税，并允许民间经营盐酒生意。而在宽松政策的另一面，杨坚在公元583年严令各州县核查天下户籍，大锁贸易，凡有弄虚作假或隐藏者，皆处以重罚。
一面是轻徭薄赋，吸引百姓脱离世家大族，重新进入朝廷户籍；另一面则对隐匿户口、偷税漏税重拳出击。这套组合拳下来，隋朝的户口簿上多出了足足164万人。公元585年，杨坚又采用高炯提出的书籍法，规定每年对百姓户籍进行核查，评定户等高低，使得隐匿户口变得更加困难。而对于这些新增的户口，隋文帝依照均田制授予他们土地耕种，即便是奴婢不娶也在授田之列，他们需要向朝廷缴纳赋税，隋朝开皇的盛景便由此开始。至公元588年，在一切制度物质层面的准备皆已就绪后，隋文帝杨坚抓住时机，昭告天下，伐陈。公元589年正月初一，隋军正式发动渡江战役，攻灭南陈，结束了五胡乱华以来的纷纭乱世，天下重归一统。可经历了近400年的战乱摧残，在社会制度、经济、人心层面的重建，则远不是一场统一战争所能迅速完成的。摆在隋文帝面前的是一场新的考验。为了向人们宣告乱世的终结，统治者就必须在思想上重塑中央王朝的天命正统观。如同当年秦灭六国，下令挥明城、杀豪杰，要摧毁六国百姓的精神寄托一样，在公元580年平定尉迟迥的叛乱后，杨坚将山东地区的政治文化中心邺城下令摧毁。同样，9年后隋军灭陈，已有数百年积淀的南朝政治文化中心建康也迎来了灰尘的命运。城邑宫殿被悉数荡平，开垦为农田，随后在石头城设置蒋州管辖。但徽旧都仅仅是第一步，在此后的时间里，杨坚又接连发布诏命，统一货币，度量衡，制定音律，恢复华夏政声雅乐。公元590年，统一战争后的第二年，杨坚宣布将原本是独立户籍的府兵全部划入州县民籍中，按照均田制给予军人及家属土地耕种，又在全国设立票骑府，使均田制中的农民在票骑府的组织下成为军人，参与作战或翻上宿卫。从此府兵制与均田制正式关联，兵农合一。在开皇的前10年里，杨坚以锐意进取之姿为新生的隋王朝制定了全方位的框架，取得了令人瞩目的成就。然而也正是从统一后的公元590年开始，开皇之治的势头逐渐衰微，杨坚沉迷在自己文治武功的盛世乐章里，导致其性格多疑好猜的一面不断显现。出于自己以外戚权臣身份上位的经历，杨坚对朝中外戚和掌权大臣都十分警惕，就连一路扶持自己的元勋宿将也难得保全。公元585年时，在如何处置宇文氏这一问题上，李德林因反对于庆泽提出的诛杀手段，受到了杨坚的训斥：“君书生，不足与一词。”从此，李德林的品位难获升迁。至公元590年，典型文人性格的李德林又因恃才傲物引来杨坚不满，最终在高炯、苏威等人的联合排挤下，外任怀州刺史，不久去世。同为初创团队的顶梁柱之一，杨坚族子杨雄因宽待部下而广得人心，但很快他便受到杨坚的猜疑，下令将杨雄从左卫大将军升为司空，剥夺兵权。此外，杨坚从出身到夺权、流访正义以及其他官陇勋贵都太清楚了，进而导致杨坚一生都痴迷于天象福瑞，希望借此来充值自己的皇权神圣值，可惜这样并不能给他带来实际的安全感。于是杨坚逐渐寄希望于重刑罚以立威，这位曾减轻刑罚、获取民心、颁布开皇律的君主就此踏上了带头违法的道路。杨坚厌恶官员贪污，于是派人给官员送钱钓鱼执法，一旦收下立即处死，还在大殿之上杖责大臣，朱元璋见了都直呼内行。元旦朝会时，有官员衣冠不齐，杨坚便将当值的御史斩首，有敢劝谏者一并处死。渐渐的，朝堂上的风气发生转变，阿谀奉承之辈借机发迹，而隋文帝杨坚仍全然不知，曾经的政策隐患与制度漏洞在这样的渥壤中迅速加剧。早些年，隋文帝为了防备荒年，下令全国设立邑仓，
百姓在收获时节存入粮食，遇到荒年用以赈灾。可到了公元595年时，杨坚却以百姓损费为由，下令将边境各州关陇地区的邑仓收为官府管理，原本定下的丰收存粮也变成了要求百姓按时缴纳，使得本应造福百姓的政策如今成了一道附加的薪税。还有隋朝继承北周的均田制，由于隋朝将关陇地区的土地大量封给功臣勋贵，而山东江南的土地又大多被世家豪族所控制，导致朝廷手中能分给百姓的土地越来越少。到隋文帝统治晚期，账面上全国应受的土地面积与实际能授予的面积差距越来越大，但这些没分够地的百姓却仍要承担着满额土地所需缴纳的赋税。建立在均田制基础上的政权不能及时修补耕者无其田的漏洞，天下动乱的危机已然埋下。除此之外，杨坚早年引以为傲的节俭人设在他的执政后期也发生崩塌。公元593年，杨坚令杨素督造仁寿宫，至公元595年完毕，期间民夫劳力损消巨大，但杨坚却欣然向之。至此，开皇晚期的政局颓势已然明显。而在其中还有一项隋文帝执政的最大败笔，始终坚持关中本位政策。虽然杨坚在灭陈后颁布了许多重塑人心、有助大一统的政策，可在具体对待分裂已久的山东、江南两大地方势力时，杨坚却没能打开格局。南北分裂已久，双方在政治、经济、文化等多方面都因数百年的战乱而存在着巨大差异，如今要把双方重新融合起来绝非易事，可偏偏杨坚却觉得这很容易。隋军攻克建康短短十天后，杨坚便立刻派出大量官员巡查江南各地，完全不顾江南的实际情况，用北方官员几乎全部替换陈朝旧官，并把隋朝已经实施的大索贸易、废除各郡、停止九品中正制等政策悉数推行。以前在风云南北朝里提到过南朝自身推行剪辑所面临的巨大阻碍，如今隋文帝就是一个字：莽。杨坚不仅没有对江南本地世家豪族进行安抚，还大量改变旧制，收回地方豪族手中的权力，直接导致江南豪族对隋朝的不满之情激增。而最令江南士族无法接受的是，隋文帝要求南朝百姓无论长幼都要背诵五教。朕方以孝治天下，恐思道废绝，故立五教以弘之。如果说全面推行隋朝政策是为了打压江南世家大族，但让这些世家大族跟小孩一样去背诵类似孝经的五教，就多少有点瞧不起人了。毕竟远的不说，南梁萧菩萨在位的南朝儒学巅峰时，北方的六镇豪帅们还在疯狂的反汉化，可这些杨坚不知道吗？还真有可能。长达数百年的南北分裂中，南朝称北方为所虏，北朝称南方为岛夷，这种互相鄙夷的观念也深深地刻在了隋文帝和部分大臣脑中。他们瞧不上南朝晚期浮华的文风，更认为隋朝的统一是对腐朽落后之国的征服。而对江南士族而言，他们也瞧不上北方隋王朝的文化朴素。双方在这样的观念影响下，矛盾越积越深。公元590年年末，民间又有传言说隋文帝要将江南士族尽数迁往关中，顿时人情骇动，进而引发江南士族的强烈反弹。婺州汪文进、越州高智慧、苏州沈玄蔚、饶州、温州、泉州、杭州、胶州等大小势力纷纷揭竿而起，南陈旧地近乎皆反，汉军将各地县令逮捕，割肉抽肠，发泄怨恨。杨坚迅速任命杨素为行军总管，调兵州总管晋王杨广坐镇江都，对叛乱予以讨伐。短短数月间，这场声势浩大的叛乱便被隋军平定。南北朝的老熟人冼夫人一直坚定地拥护朝廷，还亲自披甲上阵讨伐叛军，安抚岭南，被杨坚封为乔国夫人。而经历这场打击之后的江南大族元气大伤，在上升无门的情况下，他们只好另寻出路。有人投杨坚之所好，以占卜福瑞获得重用，有的则与关中豪强游侠结交，寻找机会，还有一部分则将目光投向了隋朝藩王们的府邸。在这过程中，对江南士族笼络力度最大的便是晋王杨广。